这个迷宫有多大啊？啊，谢谢我们的点点点送的大片，我操，还有斧头啊！只有一个出口，这什么迷宫啊？这个这哪是迷宫啊？我你妈直接砍人啊！我直接砍人呢、啊，外面有枪是吧？直接砍人的，我操，直接砍人啊！哎，我操，谢天猫，谢谢。套飞777套飞，不对啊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这是迷宫吗？这尼玛，哎，有出口，出口在哪？出口在哪？哎，我操，直接被操飞。这是迷宫图吗？等一下。哦，哦，进去是迷宫，哦哦哦哦，只有一个出口，我尼玛，这边可能有什么提示啊？可能死路啊？是不是死路？耶我操！耶我操！耶我操！我你们太菜了！抱团抱团，你们干鸡毛呢？抱团呢？抱团！我操！我迷宫路都没看到，我他妈就被砍死了！我操！迷宫他妈怎么走呢？我操！只有一条出路，只有一条出路啊！只有一条出路！他妈什么玩意儿？我去！左边右边右边吧，男左女右。这转手遇到怪物，还好没有打起来。不打架啊，不打架啊，不打啊，不打，我不想打啊，我不想打，不要追我，不要追我，我尼玛不要追我，以后操，死路。哎，完蛋完蛋完蛋，尼玛完蛋，完蛋，我操，完蛋，尼玛，我让你不要追我，哎呀天哪，哎呀天哪，一安心真的怕。不要逼我，真不要逼我，我不想杀人，我不想杀人。来抱团，抱团走迷宫，抱团走迷宫，应该是在右边，应该是在右边啊！我操，我斧头怎么没有拿呢？尼玛！好来，抱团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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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抱团走。左边我去过了，左边去过，好像走不通，走不通。这边呢？这边也不对啊。只有一条路，哎，谢谢杀手爱，谢谢，出得去再说。哎，你看啊，应该在这吧？我操！老子绕了这么半天，我尼玛是条死路！我操！怎么鸡巴毛破迷宫啊？尼玛！我操！哎呀，脑残图啊！估计脑残图，这迷宫太鸡巴大了！我操！我他妈找到啊！这尼玛怎么出去啊？猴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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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操飞，操飞！有人出去了，我听到枪声了，我操！听到枪声了，尼玛有人出去了，我。但这鸡巴毛图，尼玛拿枪没有用啊！鸡巴毛图都在迷宫里面绕，我尼玛这拿枪有鸡巴毛用？这些狗蛋送大人，一些狗蛋啊！好像不行，很多了。我要是能跳上这个上面，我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要让我看一眼这个地形啊，让我看一眼，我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
你妈！右侧有枪，他妈这个人有枪，我操，这个人有枪，我操！他妈太鸡巴绕了，这个应该不是向右，向右边已经去过了，那就向左喽。我77都有枪了，坑爹！我操，坑爹！我操，坑爹！我操，他们连77这种单细胞他都能找到枪啊！这种单细胞都能找到枪，我都找不到。我去，完蛋！野马完蛋！哎我操，完蛋！你在哪呀？怎么找的？这后面啊，这后面也进不去啊。右边第2个入口，因为右边我知道两个入口都走过了，真的是都走过了，所以现在找不到。那右边左右两边我都走了呀，都走了，就这个位置2个入口，对不对？啊，一共3条入口，对吧？左边我这边走过了，这边没有走过，这边没有走过，就这边吗？这边没有走过吧？啊，中间走过，这个我走过吗？这个没有啊，那左右两边都可以走啊，只有左边一边，爬不出去，我试过了，那迷宫只能走迷宫，我操，哎呀！大河，哎呀，我看看，哦，你那个好像对了，好像对了。哎呀，我要疯了！我操！哎呀，这迷宫！哎呀，我去！你妈，我要疯了！哎，老毛找到了，老毛了，带我走，老毛带我走，老毛捡到枪了，带我走，老毛带我去，我去你妈！哎呀，我怎么你们全找到，我找不到呢？老毛的，老毛带我，这里是吧？你记得路吗？别把我带着瞎鸡巴跑啊！老毛子还有枪，他知道在哪。我去，你记得路吗？哎呀，我操！我各种人，我操！你这记忆力！我看到屋顶上面有人，老毛子，你跑慢点，你妈！我去，这记忆力！我操！我操，这老毛子是记忆力！我操！你！我操，不愧是这个顽固起源族的！哎呀，我操！哎呀，我操！这你妈！我去，你妈跑得好鸡巴快，看都不用看就知道了。操飞盖子，你妈！迷宫战是吧？操飞你了！我操！我怎么这么鸡巴毛聪明啊，老毛的！我实在是想象不到。我勒个操！这你妈是有多聪明？自叹不如，为师自叹不如啊！不要让我逮到人呢！不要让我逮到人！哈哈！老子玩，你就在这跟老子玩，我送你们归西。不对啊！不对啊！我就这边逮啊，这边逮落单的啊！妈了个逼的！这迷宫哦！我勒个操！不过我现在你要再让我走一遍的话，我真不知道怎么走啊！老毛太鸡巴聪明了，我去！别让我逮到人啊！别让我逮到人！可以啊，小逼崽子们！哎，为什么我们那么多捡到枪了，为什么这比分还是那么低呢？
为何呀？95 148。海湾仔，月速，哦，不慌啊，不慌，不好着呢，阿东，哎，豆汁吗？豆汁，哎，不慌，我就卡这个位置啊，等一下啊，就卡这个位置啊。慢慢跟你们玩，慢慢跟你们玩。哦，你妹的！哎，他们瞄着我呢，他们想瞄着我。哎呀，我操！盖着，我操，盖着！哎呀，操！哎呀，我操！我尼玛脑残土啊，脑残土！他们占据点了，占据点了都，尼玛都有枪了，我操，是不是发枪的？这行了，你这个图做太简单了，你这个迷宫再难一点，他们爬不过去的，他们绝对过不去的。主要是你这个迷宫啊，太简单啊！777炮飞，先站点，站点，去那个右边的箱子站点，右边箱子站点，这一边170了都。右箱站点，去站点，站点为主，站点为主。到右边的箱子就能赢，右边箱子就能赢。谢谢大阿送的6宝剑。记住啊，是右边的箱子，他们利用箱子做掩体。我们这边没有掩体啊，这边没有掩体啊，会无限死的，没有掩体会无限死啊。主要是你们有枪的人不多。简单，我还过去，我过去了，那我没过去，我怎么捡枪的啊？太简单了，太简单了。你这个迷宫要再大一点就好了。再大一点绝逼的，绝逼好了！我勒个去啊！谢谢巧克力，谢谢尼玛！我勒个去啊！哎，盖子，哎，站点，站点成功！哎，虽然我子弹也不多了啊。耶！我操，777！我操，从哪个位置啊？操你妹的！完了，已经要输了！我操，已经要输了！我子弹也不多了，我子弹也不多了。爆头！哇哦！嘿，尼玛完蛋了！我他妈12发！我操，完蛋了！我操，完蛋了！哎，这个尼玛迷宫图好脑残啊！我去，脑残！我操，只有斧头了，尼玛！我操，我应该多捡点子弹的，再过来的。他妈这个枪也不多呀！啊，这空城，我尼玛我杀了100个人呢！我尼玛我们这队伍太鸡巴坑了！我操，太鸡巴坑了！我尼玛杀了100个，野风啊！哎呦我去你妹的！一个个小逼崽子，谢谢我们的 YT， 有本事自己走一遍，我他妈我走一遍1分钟好吗？太简单了好吗？我没有机会走，他妈不让我走，那他妈输了，你他妈输了！谢谢我们的阿龙，谢谢啊！我没有指南针，没有用啊，没有用啊！我操！哎呀，太鸡巴难了，我操！太鸡巴难了！谢谢么么蛋啊！谢谢我们的狼王。哇，这迷宫太鸡巴难了，我去！你妈看都看不懂，你妈各种绕，你妈把我绕头晕哦！我去，太鸡巴难了！哎呀！